喝出来，我输你1万块钱；你喝不出来，输我1000块钱。我从来没输过钱。我们那时候班上记忆力好的人，学数学啊，他有2条最重要。第一，叫欧拉式的记忆力。欧拉眼睛瞎了以后，整本对数表都能背下来，你可以随便问。那我们那时候就背圆周率啊，背到1万位啊，背着好玩啊。1万位啊？不是，大家无聊嘛，寝室同学3.14159265358977932384626438462432783279522884199769，你可以去查，随便查，绝对准确，不可能错的。太厉害了！不，这就基本功嘛，是吧？就是你年轻的时候得下功夫嘛，是吧？你得读书嘛，你必须要有积累。你说我就是吃了个菜，然后老天爷父母遗传，我很敏锐的能分辨酸甜苦辣，这叫美食家？肯定不是嘛，是每一道菜它的原理我们要去追究，食材的来源我们要去追溯。但我觉得你的记性特别好。我觉得记忆力这个东西呢，是刻意训练的结果。当你训练之后，它变成了一个专业，对于业余的人来惊为天人。你看到很多专业基本知识应该掌握的，但是外人觉得你跟神一样。所以其实你看到那些像神一样的人呢，你就要打个问号，就要怀疑他。这孙子只是吃这碗饭而已。所以我觉得那些品茶和品酒的这些专家，我也是外行来的嘛，我也不是天生是做美食、做烟酒茶的，我也不是。可是这些国嘴，我第一次我就打个问号。我觉得这帮孙子跟我一样都是普通人。第二，我不相信他的舌头感官能把它品出来。后来我就看到帕克评分，欧美葡萄酒就是他就有一个罗德特帕克就有一个文章反问了，他就说我一战成名就是因为到了法国拉的波尔多的酒来考我4杯酒。他说巧得很，头天我就正好喝了，我正好还有记忆，蒙混过关，别人就觉得我能打分，能评了嘛。我在金六福20年前，在吴向东老板，他对我很好。我本来是管市场总监，他说让我参与到产品的开发，然后就会遇到一些酒厂的呀，或者社会上的所谓的国嘴品酒大师。我发现了个秘密，这帮孙子其实跟我一样，就是一个平凡人。那时候2001年年底，五粮液卖248。我金六福的5星卖168，1星20来块钱、30块钱、40块钱、50块钱的酒，金六福1星到5星，因为都是一条生产线，都是五粮液酒厂出来的酒，6杯酒，我就说这样，这6杯酒你把哪一杯是五粮液，哪杯是19块、21块的1星金六福喝出来，我输你1万块钱；你喝不出来，输我1000块钱。我从来没输过钱。抽烟就更是个无厘头，说国嘴就能品出来，还说了这个是阳光、沙滩、海岸，这是向阳的葡萄啊，哪一座山的喝出来，你听他妈放屁，全他妈是骗子。那唯一的区别就是我干这个干了一辈子，喝得多，我有这个知识，还不是喝得多，是我有这个知识，你没有这个知识。